日本采购的400枚战斧导弹可以覆盖中国大部分地区，到底威胁多大？为何日本谋求删除联合国宪章第107条敌国条款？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严树军，欢迎收看严树军论评。今天我们论评的主题是：这个事儿，日本真的干了。对中国而言，应启动联合宪章107条。2月底，日本政府宣布正式向美国采购400枚战斧巡航导弹。这件事从2013年开始，日本在其防卫计划大纲中首次提出，到今天正式落实，已经过了整整10年。其实这并不让人意外，在10年前，日本政府搞钓鱼岛国有化的时候，就可以预测到日本必定废弃和平宪法，防卫政策攻防转换。只不过我们在细看日本采购的这400枚战斧巡航导弹具体参数时，不得不马上联想到联合国宪章107条的敌国条款。战斧巡航导弹对中国威胁有多大？我们先来说说战斧巡航导弹这款武器。据报道，日本采购的战斧导弹射程达到1500公里。这款导弹能够贴地飞行，高度很低，防空雷达捕获难度应该说比较大。防守这款巡航导弹对技战术要求都比较高。战斧巡航导弹从1991年海湾战争首次进行实战投入以来，经过了伊拉克战争、叙利亚战争的检验，早期战果可以说是所向披靡，后期效果存疑。在2017年叙利亚战场，有报道称被拦截率高达70%，当时报道说是有103枚战斧被拦截了71次。不过美国人否认了这则报道。日本采购的战斧巡航导弹射程达到1500公里，这是什么概念呢？换句话说，如果日本将该导弹部署在琉球群岛，那么可以覆盖我们中部城市，包括武汉、长沙、西安等地，相当于大半个中国都在该导弹的射程之内。不过呢，日本虽然想实现所谓的饱和攻击，但区400枚还是对我国很难形成实质威胁。如果说日本采购400枚战斧是想威胁我国，我觉得这也是想多了。要知道，我们是安理会5常核武国家，就凭这些攻击武器就想威胁，无疑是痴人说梦。但采购400枚战斧巡航导弹会是日本军事策略调整的一个分水岭，这显示日本军国主义复苏的概率大大增加。这不由得让人想起联合国宪章107条的敌国条款。什么是敌国条款？联合国宪章第107条的原文内容是：不取消或禁止负行动责任之政府，对于在第2次世界大战中本宪章任何签字国之敌国，因该次战争而采取或授权执行之行动。这条内容讲白了就是不禁止负责任的政府对2战战败国，也就是敌国进行行动。联合国宪章中所指的敌国就是德、日、意法西斯的轴心国家，这就是所谓的敌国条款。联合国宪章对全球负责任政府从国际法上赋予的权利和义务，联合国宪章所规定的敌国日本一旦不安分想搞事情，诸如日本这种废弃和平宪法、直接购买攻击性武器武装国家的行为是非常不安分的。从上世纪60年代日本经济崛起之后，日本一直谋求在联合国宪章中删除敌国条款，也谋求加入安理会常任理事国。但因为日本对待历史问题不坦诚、不纠正错误，一直都给人不安分、搞事情的态度，所以删除敌国条款是不可能实现，更不可能让日本加入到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。这一次，日本军事策略的彻底变更，更是显示出日本内心深处的军国主义在蠢蠢欲动。但这一切除了日本本身原因，另外还有美国的祸心所致。
日本对中国的历次骚扰都对中国产生严重后果。日本侵华战争是留存在我们记忆最新最近的巨大伤害，中华民族因此遭受惨痛的后果。这次战争除了大家熟知的南京大屠杀造成的30万人的死亡，整个侵华造成中国军民伤亡达到3500万人以上，这是中国历史上最严重也是最惨烈的一次外部入侵。不仅如此，从历史上看，日本每次对中国的骚扰都对中国产生了严重后果。公元663年白江口之战，中原唐朝新立伊始，百废待兴，日本倭寇狼子野心，发动侵华战争。好在唐朝水军以1.3万人、171艘战船战胜了倭寇4万人，1000余艘战船。这是有史记录的第一次日本侵华战争，也是中国史上水战中少有的以少胜多的实战。此战之后，彻底击败倭寇信心，倭寇一向胜者为王，在此之后一度拜倒在我盛唐之下。但倭寇是有祸心的，是想学盛唐的科技、文化等等先进之处，也待之后再次侵华。事实也是这样，特别是明朝，倭寇侵扰我沿海为患，并削弱明朝精锐，这间接造成努尔哈赤的快速崛起，导致明朝灭亡。此后的甲午海战，腐朽的清廷无法实现盛唐的战斗精神，而惨遭大败。9·18事件、卢沟桥事变，日本更是趁我中华羸弱之际，发动血腥的侵华战争。当前我中华正在复兴之地，日本废弃和平宪法，开始武装军队，这是非常值得警惕的事情。以史为鉴，防范于未然，启动联合国宪章107条敌国条款，对日本采取行动，既符合国际法，也是中华民族复兴的必为之举。好，本期的话题就论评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